股价层也有了，然后再来就控制器，然后记得一个概念，为什么要那么大费周章，一定要用控制器去控制股价？为什么不能直接像我这样子，我刚刚选股价都可以把它选起来，然后去旋转？因为这样的旋转呢，你的模型会容易损毁，而且呢，你直接去调股价呢，你的可动性，你虽然说你可以勉强去调整它的肢体的动作，可是呢，它事实上会很难调，因为它所有股价都埋在你的模型里面，你要选取不好选取，所以说事实上你在控制的时候，事实上会很不直观。事实上你在控制模型的动作，尽量都要越方便越快越好，因为到时候在事实上真的在调整 animation 的动作的时候，会非常的花时间，因为有时候你要稍微动一点，它的肢体的动作要让它自然一点，有时候股价控制器设好一点，会帮你节省很多时间。然后这样子呢，控制器好之后，现在还是在控制器端哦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去让股价，就是这控制器跟里面的股价产生连结呢？我们先来动一下最基本的这个，我刚刚把它称作 FK 嘛。股价基本的动法会像我刚刚这样子，可是我这是错误示范啊，可是它股价事实上都会这样动，每一个关节都可以弯曲去做动作。那我怎么做呢？我怎么样让它控制器，我在弯折的时候，可以让它联动呢？看我怎么做。我们接下来绑定都会用这一排的，事实上其实我们脸的绑定就有用过嘛，这一个还记得吗？然后接下来要用什么呢？我们先选控制器，这也是我们到时候绑定的选法哦。先选控制器，再选股价。所以说先选控制器之后，按住 Shift， 再选股价。我现在要控制这一根，没有错吗？好，这样之后呢，请你使用这一根。我们一个一个击破，这边一个，我们等一下都会用到。然后这一个呢，是方向连接。我现在要让这一根，就是这个控制器去控制这个股价的方向性。然后一样，打开设定，里面要打勾，里面约束功能，只要是有这个选项，全部都打勾。之前其实有提过。好，这样之后呢，建立之后，我选控制器，它就连起来了，很简单。好，再来呢，那这一个控制器到这一个，那我是不是也是要用这一个方向的？事实上，照道理是这样子没有错，可是呢，通常在我们绑定的原则里面，还记得我之前提到这个股价，它是掌控全部的股价的根关节的位置，就是它实际上最大的关节的位置。所以呢，通常根关节的控制器就是这一个，它也是位阶最大的这一个。所以通常根关节位阶最大的控制器，它实际上它不会用这个，它会用这一个。你会看到这一个 parent， 实际上就是你可以想象嘛，它事实上是用位阶比较大的连结去把它连起来的。所以说通常来说，位阶大的控制器，我们都会用这个来连接。所以说把这选起来，再选这个根关节，选这个。一样，打开它设定，就要打勾哦。一样给它。
好，这样之后呢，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你现在这个控制器就可以完全去控制这个骨架，我可以旋转。可是我旋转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为什么下面好像拉动，好像有拉着？是因为呢，下面其实也被这个控制器控制着，可是它原本下面那个控制器没有动作。然后呢，上面也可以拉动，像这样。可是你会发现下面的控制器其实都有拉扯的，有点像是下面小孩不乖的感觉一样。可是下面现在位阶是最大的哦，像这样。所以说，给各位稍微看一下，我把这表拿下来，你会发现现在这个位阶最高的用这一个，方向性的是这一个，在这边。这时候其实到时候我们在设定身体的控制器的时候，我们也会用这样去区分哦。然后这样子之后呢，跟关节是用这一个，那你会想说，那我是不是可以其他的关节也可以用这一个？通常来说呢，我们一排的关节啊，尽可能的你只能有一个跟关节跟一个最大的约束功能，你只能用一排，要不然呢，你可能你的骨架整个它的层级就会乱掉，你控制就会错乱，会很麻烦。所以说这是专门用在最大阶层的，这是用在单纯的旋转，所以说它可以用在任何一个，这是一般的。然后这样之后呢，可是你会发现，我这样子走的时候，它好像都不听话，那我怎么办呢？我们的控制器还有一个很重要的，我们要把它依附给它，就是把它配轮给它，就是骨架也有阶层的概念，控制器也需要有阶层的概念，所以说它的控制器也要大的控制小的，所以呢，怎么控制呢？先选小的控制器，这个嘛，然后再按住 Shift 选大的控制器跟关节的，然后按下键盘键按 P， 然后再旋转，你会发现它就产生联动，它就没有停在那边。然后呢，这样子就完成了我的阶层的控制。假设我现在这个跟关节最大的，我想要让骨架控制到这边，转到这边，然后我下面这个关节想要转到这边，我都可以一整串的往下推去运作，是很自由的。下面的也听话，看这样，这是我测试的哦，要把它放回去。我可以这样拉动，它都停着。然后下面这一个控制器要批给这一个哦，试看看这个。